我去，终于找到这个，我在钓鱼竿，关键现在没电。5块，来都来了，就再煎一个吧。你一会儿穿什么出门？不穿，不是，我是皇帝的不穿，聪明人才能看出来我不穿衣服。那我们应该做愚蠢的人。原来你这么多呢？哎，有炉子，这。那有炉子我们就可以烧烤了。我也不知道是啥，这都是多少年的箱子？2022年的箱子。睡袋。来揭秘一下是什么？你问我这是什么东西，我也想问我自己。啊，这是个炉子，这是双灶的，这是那个电池。哦，生火的。新的。哦，我去，终于找到这个便携露营茶壶。防火茶。哇，哎，灯找到了。你说点完之后它就碳化了，风一吹就碎了，这就那个美好的东西总是易碎的。这我以前那个作战水袋，就是放在那个登山包里，然后它就把它插里边，然后你要喝的时候你就水管，它只出来一个水管，你盘在那里你就。大晚上来这搭帐篷的，咱们是头一个。这是怎么走出来了呢？哎，已经是9点了。那应该要不问一下人家那个公园在下面。从来没见过这么复杂的地形，我以为它是个平的，你知道吗？我觉得今天的主题根本不是露营。看好路之后下次来。又分岔路了。那这有个叉子。哎，没有分叉呀。哎，你看一看，有分岔，这不是分岔吗？咱们看一看，来，这可以看路。你的位置在这儿，然后就是往上走，前面就到露营地了呀。这东北方向就是这儿了啊。这3点草坪是从这条路吗？这有点意思啊。那以后家中不仅得常备经纬消失片了，还得备个指南针。这个，我都不知道咋下来。我们轱辘下来就行。那倒下来到明天去了。那我们就在这儿停。这关键现在没电，我天！太棒了！我们来这个青云湖找罪受了。来吧，卸货吧。咱也别搭帐篷了，搭帐篷太费劲了。哎，这是个啥来着？有一个那个锅套锅的那个玩意儿。哎呀，这是个桌子，有椅子呢。哎，这是个摇椅啊。现在我们的椅子已经出现了多种形态。不是，我那几把好用的椅子一个都没在车上，这怎么着来着？你们嫌热的话，那我劳动使我饱腹。我就坐这儿了。你们需要隔热手套吗？要不给你拿一个吧？这多功能的箱子，你要多吗？1串，5块，不贵。小姐要不要来一串？好吃。咱就是说，咱确实烤串没有人家新娘专业啊。我就看人家，我一会儿翻个面，我一会儿中间掉个个儿，解个冻。看到没到？来，一人不吃10串不能。这啥呀？这鸡排加那个鱼蛋。啊，鸡排加鱼蛋，它就是鸡蛋吗？我去！哎，你这打得好，剪辑一下，快，这是我打的，单手打的。是张英成打的蛋。这不比任何一个蛋都打得好。光线微雪的缱绻 ，Oh no！ 粉丝先吃，主要是吃饱了咱就粉丝。忙碌一天的张师傅终于坐下。怎么样？
香蕉烤的肯定好吃。